这几年 ins 风的装修风格是越来越流行了，但说到底啊，喜欢 ins 风的人就是喜欢两个字：格调。那在家电的选择上啊，就显得很关键了。那有没有这样一款家电，既有格调还好用呢？那肯定是有的。荣升双镜 Pro 屏切冰箱518，打眼一看它的配色就有 ins 那味儿了，小越硬轻奢玻璃面板的设计，大方简洁，60厘米超薄屏切的箱体放哪儿都合适，和橱柜完美的融为一体。而放在底部的导流散热系统也说明了你无需在两边留出很多的散热空间，还方便打扫。再加上星际双轴变轨铰链和108度的开门角度，所有的设计都是为了实用和美观服务。但薄绝不代表它小，整机518升的大容量，充分说明了什么叫做内藏乾坤。冰箱的冷藏室里有3个保鲜抽屉，上层的全宽果蔬抽屉可以放下各种长条类的果蔬，下层左边是干湿精储空间，有干货、中湿、高湿3档电磁调节。干货模式下放坚果、茶叶之类的不会反潮，中高湿模式就放些瓜果蔬菜也不会脱水，主打一个随心所欲。右边是变温抽屉，一些短期内就要吃掉的肉鱼生鲜就放在这儿，想吃了就直接拿出来，又新鲜还不用解冻。下层是175升的超大冷冻层，零下31摄氏度冰封锁鲜，冷冻了大半个月的大虾拿出来依然很新鲜。不过食物的保鲜当然不是只靠低温维持，荣升的全域 IDP 长效净化系统也是大工程。简单说吧，就是又能除味又能除菌，而且效果还特别的好。所以这样一款颜值功能双在线的冰箱，有没有满足你对格调的期待呢？